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，整体就业的市场嘛渐渐咧改变。今嘛真侪企业拢较愿意来请顶真有经验的中高龄员工。今仔日伫咧中部就有开办一场针对45岁以上的人来提供工作机会就业博览会，吸引到37间业者提供1500个课，这薪水待遇嘛拢真好。 亚头写履历详细看这块内容，65岁已经退休的老先生来到就业博览会，希望找到搁再就业机会。认真顶真有经验，是伊认为中高龄求职者的优点。优势我们是比较有一点比较会认真做什么事情，比较谨慎一点。因为我们这个年纪那么大了，在职场已经有差不多40多年的经验，我们当然会比较谨慎一点。 根据国发会统计，2025年台湾每2个人就一个是45岁以上，已经进入到超高龄社会。企业普遍面对欠单危机，就来锁定45岁以上中高龄就业市场。14中部一场就业博览会，一间制作螺丝的传统业者就开出8万块的薪水要找技师。 中高龄他们在时空背景的不同，他们真的会比较耐操，他们的忠诚度也比较高。那年轻人的这一代，可能他会要求要工作跟生活达到一个平衡。业者看中中高龄真市场又有经验，开薪水真悬的课。另外，也有连锁超商考虑到中高龄因的体能也有家庭需求，推出有春秋的工时制度。不一定要满8个小时。 然后只要需求度是哪个时段比较缺人的时候，可以请他来帮忙的那一种。我们鼓励企业建制的是一个多元化、全龄的友善职场。其实针对像弹性工时这一块，我们不管是青年朋友、2度就业妇女，或者是中高龄、高龄朋友，其实他们都非常需要。劳动部表示，制造线背旅宿餐饮业目前拢积极投入中高龄找人才，建议企业会当量查改变观念，打造专龄优先市场，而且依照个人的专长来设计专属职务，面对就业市场环境的变化，才会当对着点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